想不到吧，这是马桶小时候。马桶从小就是个吃货，沙发上面有一点包子的残渣呀，他就搁这吃，而且护食。当主人拉着他不让他吃的时候，他就嗷的一嗓子，差一点咬主人。那小时候虎头虎脑的是天不怕地不怕，护食还奶凶奶凶的，特别逗。这么点儿他护食啊，脾气暴得很啊，他给我吐了，吐了，吐了，他咽了，咽了。你个鳖孙，你吃了你消化不消化？你能吃吗？吐了两天，好不容易好了。你是不是胆大？你长了个蓝眼睛，不是你了？啊？你以为上面就是马桶最吃货的时候吗？下面吃鸡蛋黄的画面，那又登峰造极了，兄弟们。哎呀，哎呀，乖乖，哎呦呦呦呦，慢点，没人给你抢，没人给你抢。你慢一点，宝贝儿。真的没有人。露下，你看这鼻子。哎呦我的天哪，你慢点吃，乖，没人跟你抢，吃吧。哎呀，你狼吞虎咽的啊，你把这一个蛋黄吃完了，然后咱就不吐了，对不对？也不拉稀了。你别手别放那儿，他咬你，他现在是不是没有个轻重，吃啥都是狼吞虎咽的。你能不能把盘子放下来？你这不放下来，你看我们吃的多难受啊，是不是？让我们自己吃就可以了。哎呀，哎呀，这蛋黄真香啊！我最讨厌吃蛋黄了，但是这小狗怎么那么喜欢吃蛋黄？马桶喜欢吃，小黑呀、小黄都喜欢吃。哎，你吃个东西，那爪子能不能别上盘子里呀、啊？就是你咋想的？爪子跟着他的意思就是，我摁着盘子都别跟我抢，都是老子的。给他急的急的急急急急，他自己会跳下来，你信不信？别让他跳了，摔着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，瞬间吃完了。这么喜欢吃鸡蛋呢？我们家狗都很喜欢吃鸡蛋，今天再去买一些，多买一点。来，吃完，吃完了，摔那两个个摔的，真他妈人家。哎呦哎呦哎呦我的天哪，舔的干净不？舔舔吧，接着舔吧。那一次他就把那个蛋黄，那一次他就是把狗粮吃完之后，他还抢吃，他就把盘子给咬了，就一直在咬盘子。他原来在用舌头洗盘子。吃呀，马桶。我都想知道你为什么吃个东西两个腿全跳进去啊。就是这啥情况啊，你这傻子吧，你这是。那他要吃屎的话，那两个爪子跟着全是屎。那反正他自己吃了，管他的。关键他吃过之后他亲我。我们一个蛋黄就饱了。拿着吧，吃饭了吧。不能喂多。好嘞，精神养足了，你去参加去二吧。